们在这里都是同党啊，一定才是对的。但是今天晚上这是一个训练啊，训练我们这盼望能够就是也给弟兄姊妹能够看看到底这个主的仆人李弟兄，他从圣经里面来看箴言那一个规格还有这个标准或者是规范那我们总是盼望我们的说话能够越过越不成为主的献祭。那正面呢，我们的说话越过越成为主的一个永得的机会。弟兄姊妹，我们天生是一个不会说话的人，说话真的需要训练。那第二呢，我们天生就是一个，通常这个有些人他天生他是喜欢说话或者不喜欢说话，都有不同的个性喜欢说话的人不一定会说话。不喜欢说话的人呢，也不表示他就没有盼望这个永生无望，没有这回事。这个一说到在教会中我们要来为主宣言，他真的是需要很多的这个操练跟训练那今天几位弟兄姊妹，我想综合的来说一下，好不好？这个免得大家在感觉上有压力。那我先说一下，到这后面最后的毛婉义姊妹，她这个今天这个说话是很不错，真的很不错。但是灵可以再稍微强一点。当然姊妹刚刚这个景照也说的，不能太猛烈这个太让人觉得太压力很大。她后面这个感觉是很不错她的点非常的清楚，对不对？你说完之后，你会对她说话有一个深刻的印象，就是她在找工作的事上，她遇到一些的试炼，对不对？那在这个时候，她也很坦诚的说，似乎她到一个地步就起起伏伏。但是感谢主，就在这个时候有一个主的话出来，的确这个主的话成为她一个非常大的安定的力量。那我就问了，现在工作找到没有？哎呀，找到了，那这个见证就不完美了90分。你们懂我意思吗？当然我不是做主他，我感谢主，为他一同喜乐。如果我们姊妹能够这样，虽然现在工作还是没有着落，但是每一次当我转向主的时候，那句话出来，再一次坚定我在主面前的信心。哇，那这个见证就满分了但是做完这个见证，可能就要付出更多的代价。主就会说，既然是这样的话，那就继续让你找到。要知道多不简单我讲这个不是没有根据啊。那个谁约瑟他不是这样吗？约瑟他就是每次他做了一个梦他就解梦之后，反而把他摆到一个更为难的环境，对不对？这个很特别，他这个学不乖的，对吧？这到了监狱里面，别人做梦找他解，他又解了，对不对？就他又解之后，就叫他更是陷到为难里面，好像他一直没有学会那个聪明和灵巧，但是很特别，感谢主，他一直没学会这个功课。其实就是说他学会功课。我要是他，我就以后我就要保持缄默，免得给自己找麻烦。但就是没有，时候到了，最后他给法老解完那个梦之后，这个人他的生命也成熟，对不对？就真正释放他了那其他几位弟兄姊妹其实都是很不错，那特别他们两位弟兄会前我们也听了一点那这个祝姊妹是今天临时这个从牛棚里面这个你们懂牛棚但是我们相信我们姊妹很老练，不会有问题说的都不错。但是我想基本上大概比今天这个建明弟兄他的说话都不改其个性，他是一个学工程的人，你看他这个说话也是非常讲求效率他那像机关枪像连珠炮叭叭叭就说，其实他的说话今天是蛮有内容的，但是他吃一个亏，就是说这个说话速度真的太快了，太快了，这个不能像在工地赶工程你讲的这么快其实非常可惜，就是到最后，除非很熟识你的人，如果不熟识这个你的说话就会叫他很可惜不一定听得清楚那像明贤弟兄今天这个他在这里说不紧张，我觉得他今天在这里还是蛮紧张的，因为他在会前试讲一遍，我觉得实在蛮不错的这个到了今天就是在这里，你诚实说你现在有没有紧张？紧张吗？因为我一听就听出来了。对不起我说的你不要难过，不要生气今天在这里他讲的真是语无伦次，因为他那个见证不要那么快摆出来，他不是先摆，他摆了一个就是什么，哎呀感谢主这个因为现在享受主什么。
就以前很多喜欢读的郭台铭也不读了，喜欢读的什么还有王永庆也不读了，对不对？现在天天读主的话，以前爱听的音乐也不听了，现在天天读主的话。然后就讲到，哎呀，他怎么希望他姊妹得救，完全语无伦次了。我知道他有点不知道该怎么收场了，因为他原来要见证什么，就是他读了那句话，就是赐生命之灵的律，要在基督耶稣里释放我们脱离罪和死的律，对不对呢？他在会前讲到，他就我今天要见证我真实经历这句话。然后后面他把那个经历摆出来，对不对？就感谢主，他以前是怎么在那个天天听这些赚大钱的书，不读这些赚大钱的书然后听音乐什么等等等等，对不对？这个但是感谢主，这段日子他摸着主，他并没有费力的去把这些习惯嗜好丢掉，他一点不费力，他自自然然的这些东西就从他的生活中脱落了。他见证他现在真爱主的话，而且他刚刚有一句话那是很宝贝，他说我的胃口完全改变了。兄弟们，这就是那个律，对不对？所以我今天也跟他讲说，你上来的时候要解述一下。上次我们不是说你要解述一下主的话吗？对不对？什么是这个解述？就是你就解释一下什么叫做这个律。这个律就是一个在生命里面自动自发的功能，你不需要挣扎，不需要在那里这个奋斗，它很自然的就会叫你活出一种的生活，对吧？对，感谢主，我这个请你们不要介意，好，我在这个稍微这个牺牲你们一下。因为今天我也被他牺牲了一下，因为请到今天好好消遣了我一下。你是不是公报私仇因为我上次听他准备做完见证的时候，我那个见证给我印象太深刻了。因为景照原来是一个非常会赚钱的人现在我不敢再讲，他下次又要消遣我。好，感谢主。那我愿意稍微再提一些这些里面的重点，好吧？那今天这里讲到这个圣言的操练你注意一下，这个是对着众圣徒说的，对不对？那下一次我们也会讲到圣言的操练，就是2，那是对着带聚会的弟兄说的。那你就说，那既然这样，下次我就不用来了，因为下次我并不带聚会。不，你要知道，我们对着带聚会的人说下一件事情，就是上次那个关于他也问了一个问题我们说下次会吧，就是说，但你要知道，我们会给你看见这个带聚会的弟兄们，他们并不是要来占满这个聚会，控制这个聚会，他们乃是来背这个聚会的担子，然后引发众圣徒有更多的声音。所以下次我们众圣徒还是要来。你就知道，在一个聚会里面，我们怎么能够和这个带聚会的弟兄有一个好的呼应跟配合。好，那今天我们先来看这里说到这个第一个大点，箴言是借着有3个东西刚刚其实弟兄们都点过，我怕大家不一定太有印象，我们再看箴言是借着什么？享受，这是第一个，然后在生命里怎样长大然后第3这个产生的然后为着什么？建造教会，超越的意思，对不对？所以箴言它是一个非常健康，不是一个神奇的东西，它是一个非常健康，连于生命，在生命里长大自然的结果，是这样的一个结果出来的东西才能建造教会，你知道吗？事实上你要知道，照着以弗所4章里就我们看见，教会的建造完全是来自于我们在生命里的长大，生命长大的正确的结果就是教会得着建造。如果我一直说我有生命的长大，结果我并不能跟圣徒建造在一起，我说话不能跟大家同类建造，我侍奉老是跟大家出问题，不能建造，那就是说你那个生命的长大是有问题，对不对？好，所以在下面这里就说到灵前14章12节，他说你们也是如此，既渴慕灵，这个渴慕就是连于上面说的那个享受，清不清楚？弟兄姊妹，你在那里来这个操练灵，你在那里来眺望灵，对你来讲是不是一种的享受呢？那就是根据你渴不渴慕灵，对不对？人渴慕赚钱，我跟你讲，3更半夜不睡觉，照样饿死不疲。你懂吗？他饿死别人，他不会累的，因为他渴慕赚钱嘛，对不对呢？好，弟兄姊妹，我们渴慕灵，就叫我们成为一个乐意来享受灵的人。但弟兄姊妹，你要知道，当我们这样渴慕灵的时候，你要知道这个灵照着哥林多前书14章里，
这个我们必须在一个生命的原则里来要渴慕，来要享受它，对不对？所以在林前14章，保罗不否认圣经中有说这个方言这件事，甚至保罗也不禁止说方言。但是另一面，保罗完全不提倡，完全不鼓励说方言。这是林前14章非常清楚给我们看见。为什么呢？这个李弟兄在注解里面把那个背景就让我们知道。他说你要知道，因为在宇宙中不只有神的灵、圣灵，也有许多就是所谓的邪灵，清楚吗？这个正常情况，我们经历神的灵在生命里面，他不会叫我们被引动，需要追求神奇的、古怪的、特别的事。我们在正常情况里面，我们渴慕灵。这个灵是赐生命的灵，它反而把我们带到去寻求在生命里面追求神圣生命的长大。真的，那为什么保罗在这里刻意的，好像在这里避免鼓励我们去这个在一个神奇的方式里面去追求所谓的方言呢？这个李弟兄他也做见证，他说，因为这种神奇的对神奇事物的好奇。会不知不觉去叫我们不是碰着圣灵，反而把邪灵引进。李弟兄亲自做见证，他说他在中国大陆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一段时间方言在移民运动在中国大陆非常的盛行。那李弟兄他是一个非常开放的人，他绝对不在那个闭门造书，所以他也试着来这个带弟兄姊妹在那里操练说方言。后来他也试着去接触这些灵人团体，后来他发现的确有问题，因为教会历史里面。这些事都发生过，那些在生命里有经验的人，他们早就已经看出，你如果鼓励的、这个强力的去提倡这件事，那很可怕。很多时候邪灵就进来，这不是你不用发现，教会历史就已经这个好多前面的弟兄们，他们就发现，你如果不清楚，赶快去买我别人的教会历史，我可能是推销，那里面讲得清清楚楚。好，那李弟兄他就自己做见证，他说所以他就去。这个实际的去看一些说方言的人，然后完了以后他就试验，因为邪灵进来只会带进一个就是他不会赞美耶稣，他反而说耶稣是可咒诅的，很稀奇哦。我们听了，因为我们很单纯，跟蒙保守，没有对外接触。李弟兄他亲自，那是因为灵验运动在大陆上非常盛行，他也愿意去虚心的来接触，但是他也很谨慎，不愿意轻易的去这个陷入这个陷阱。他就对说方言，他说90个里面85个，他就问，结果他就问，那你是不是认为耶稣是可咒诅的？个个都说耶稣是可咒诅的。这是林前14章那一讲的。他说凡是在灵里，真正在灵里，没有人能在那里说耶稣是可咒诅的。人在灵里都说耶稣是主。他们有没有在灵里呢？证明他们有，可是在邪灵里。怎么会？你今天在圣灵里就会说耶稣是可咒诅？你刚刚才在那里奉着主的名来说所谓的方言，说完了之后你会说耶稣是可咒诅的，那不是证明就完全是有问题，对不对？好，所以呢，在这里你看见我们请弟兄姊妹起来按我们操练为主说话，这个并不是鼓励大家要来走到一种非常奇特神奇的一种的表现，我们愿意你的说话非常的平常。对不对？就像我们明显有那个见证太好了，对不对？从我们人来看太平常。他今天没有做一个见证，他是做这个是什么？好像保险接触，对不对？他没有做一个见证说，哎呀，感谢主，我一信主之后我的保险业务蒸蒸日上，比以前10倍增加。那这个我就要说，那真是可咒诅，不是耶稣，你这个见证有问题对不对？这个他没有给你做这种稀奇神奇的见证。他做了一个非常在生命里面让你觉得很甜美的见证。他见证说感谢主，我享受主的话，就叫我的胃口改变。包括你姊妹其实那个见证都非常好对不对？不会让你觉得把你带到一个很奇特、不正常的羡慕和追求。好，那后面就讲说，这个第一个渴慕灵就要为着教会的建造寻求得以超越。这个超越什么意思？就是超越的意思，就是连于生命的长大，懂不懂？你事实上人在灵里也会说方言，也有真的方言，但是那个不超越，那个一点都不超越，因为那个不连于生命，那是神奇的东西，懂吗？你看，连驴子都会讲方言。我问你，当巴兰的驴子说方言、说人的话的时候，他去语言学校学过吗？一天都没有。
对不对？但是因为巴兰在那个时候完全背逆神，他就要去咒这个为这个财力去咒诅以色列百姓，对不对嘛？这个他一定要去，一定要去，这个拦不住，怎么办？只好迫使神做一件神奇的事。那个对听见的人是一个羞辱。为什么神今天要用一个神奇的表现来对你说？就是因为你不听嘛。我怎么讲怎么讲，这跟叫你撞车是一样的，有什么不一样？叫你不要去，你非要去不可，好吧？那让砰撞一个大车祸，对不对？撞了一个大车祸的，竟然还没受伤，你还有脸回来说：“哎呦，感谢主啊！我那天本来要去看电影的，哎，结果我就开车，砰一个车祸啊！感谢主，电影是没看成，但是我竟然没受伤，你还不知道你多丢脸。”阿门不阿门，对不对？好，所以你要知道，这个它不是一个正常的情形，这个但是箴言它需要学习。对不对？你为着要在这个生命里面来说一点对主的经历，在生命里面来说一点对主话的认识，弟兄姊妹，你需要多少的学习？你需要追求真理，对不对？你又需要追求主的话，对主话的认识，对不对？还有呢，你需要成为一个肯背十字架、肯磨成基督之死的人，来在你所追求的真理里面去走十字架的道路，然后你在那里来给我们一些生命的见证，那真是能够叫我们能够同被建造。好，我想这样点一点，大家就清楚。那第二大点，它主要强调就是个人有，对不对？灵前10章这个弟兄们你们每逢聚在一起的时候，个人或有这个，或有那个，对不对？或有诗歌，或有教训，等等等等。那这里的有这个下面有这个6个点，它都是在解释这里的个人有为什么需要这样个人有第一重点说，正确的教会聚会乃是彼此互相，它像是一个圆桌的聚会。换句话说，它不该有明确的所谓主席位，对不对呢？它就像一个圆桌。当然，在聚会中还是有人带这个聚会，但是它又是一个圆桌的一个聚会。意思也就是说，每个人在这个聚会里面都有同等的机会跟权利，你可以来为主说话，对不对呢？所以这个第一个，他说这个正确的聚会乃是彼此互相。换句话说，为什么保罗在这里说我们的聚会要个人有呢？你也有，我也有，我也有，你也有，每个人都有，而且不是聚会中临时有，是会先我来的时候我已经有了，对不对？为什么要这样？因为这样的聚会就叫我们这个不会在聚会中变成一人讲众人听，只是一个单向的聚会，对不对？它就使我们的聚会满了互动，满了双向，对不对？好，这边有一段圣经希伯来书10章24、25节，我们读一下好不好？且当彼此相互激发爱心，勉励行善，不可放弃我们自己的聚集，好像有些人习惯了一样，到了彼此劝勉，既看见那日子临近，就更当如此。多年我们读这段话，我们早年几乎都是这么领会，就是且当彼此相顾。什么相顾呢？就是今天，郑建明没有来聚会了，哎呀，我就赶快顾一顾散了会就打电话给他，哎呀，建明你还好吧？今天怎么来聚会激发爱心，因为我知道他软弱嘛，他冷淡，他又准备去盖房子。哎呀，建明哎呀，我们要爱主我们要爱主，然后勉励行善，就是来聚会多来聚会为什么？因为不可放弃你们自己的聚集。和合本翻的就更让你会意错误，对不对？因为不可停止聚会建明小心你今天已经停了1周了，小心不可停止聚会，好像那些停止惯的人停了1周就有2周停了2周就会有3周有1必有2，有2必有3，有3必有4，你就变成9不聚会的了。你看，这是我们今天对这句话共同的认识跟领会，大家说阿门。好，这个好像有些人习惯了，到时候彼此劝勉，就是结论你一定要来聚会下周我要看到你那差劲一点就再加句，你不来我们人数就少了1个。然后这个既知道那日子临近，什么日子呢？主耶稣要来了，你看现在到处地震昨天不是哪里又地震了吗？海啸都来，小心海啸会来了。这那日子临近，就是主耶稣快来了，你不聚会，他来的时候就要审判你软硬兼施我跟你讲，等到李弟兄把恢复本翻译出来之后，他就给我们讲这句话，他不是这么肤浅。我问你，急或你周周都来聚会，
你做一个宗教徒、礼拜徒，只是端着耳朵来这里打瞌睡啊，然后像这个好像还有一个人声音大的，我就醒过来了。我问你，主来了，你会变得胜者吗？你会根据这样就变得胜者吗？为什么我因为怕主再来，我被审判，所以我只好来聚会。有人说睡也罢，醒也罢，就是在聚会中睡觉都比在家好，实在是真的。但是你能这么一路睡到主再来，主就说：“哎呀，你我的好孩子，你周周都聚会，让我们高雄聚会的人数没有跌下去，感谢主给你奖赏，能吗？”大家不回答。你相信吗？假如你是主，你会称许吗？不会。不会，太肮脏了。这句话如果那样解释是不通的，对不对？好，那用来翻译之后，他就把这3句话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启示。这里你注意有几个分号，这个分号把整个这段话分成3段。这个分号的意思就是，它这3句话它是平行的，它不是一个前后顺序，它是平行。你懂吗？这个3句话都在说同一件事。但是从不同的角度来加强解释。第一句话，且当彼此相顾，激发爱心，勉励行善。我问你，这句话是在他不聚会了，我们到生活中去吓他一下，或者鼓励他一下，还是在聚会中？聚会中，为什么？因为后面一个分号，马上后面接着就说不可放弃我们自己的聚集，好像有些人习惯了一样，倒要彼此劝勉。清不清楚啊？弟兄姊妹，你说你有没有来聚会？我都来了。但是呢，你有没有放弃你自己的聚集呢？就不根据你有没有坐在会中来看，懂吗？我举一个例来讲，假如今天晚上我们全家吃饭，对不对？桌上摆了很多的菜，全家10个人都回来吃饭。但是10个人在吃饭的时候，只有7个人吃得很开心，动筷子又这样。另外3个人生气发脾气，坐在那里不吃，嘟个嘴。我问你，那3个人他是不是放弃了今天晚上这一顿的宴席？我问你，他来了没？他来了，对不对？但是他来了，是不是放弃？他虽然人来了，但是事实上他得放弃今天晚上这一顿饭菜。弟兄姊妹，那我就要从这个角度来说对不对？这个我们每一个主日我们都要来聚会，对不对？当我们来聚会的时候，这个你放弃自己的聚集多久啊？那就是根据你有没有说话。有没有说话？嘉欣感谢主，早上有没有说话？有，感谢主，对不对？那我再问一下弟兄姊妹，对不对？当然你不需要回答我，对不对？今天早上有没有说话？没有。上一周有没有说话？没有。再前一周有没有说话？都没有。再前一周有没有说话？没有。我已经3个月没说话，但是我都来聚会。对不起，从保罗来说，你已经放弃你自己的聚集，而且最严重的就是会成为习惯的。你不要以为1次聚会不说话是小事，当然有时候我们聚会太丰富，对不对？你根本抢不上，那是另一回事。但是到正常情况，我觉得好像我们都没热烈到这个地步，对不对？然后我们中间忽然会戏了，当然不知道是不是为了紧张这个效果，对不对？一起我打瞌睡都醒了，怎么回事？一醒过来之后就看张军盯着我赢，我赶快再假装睡。我不大信，我们每一个区，我们所有的聚会都是热到一个地步我都抢不上。若是这样的话，感谢主，那日子临近赶快临近，我们都可以得胜。阿门。常常感觉就是1次无所谓2次无所谓，但是弟兄姊妹，你的经历会证明一件事，他会惯你，放弃会惯你，对不对？3次聚会不讲话，你就习惯不讲。阿门。所以这里讲说，不可放弃我们自己的聚集。为什么要这么讲？因为这个聚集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嘛，是我们自己的聚集，对不对？你在那里不说话，就是放弃了。好，那我们继续往下。他说，好像有些人习惯一样，倒要彼此劝勉然后既看见那日子临近，就更当如此我想这就不用解释了。如果是我们是一个周或者说我们是一个常常预备好来为主说话、满了共鸣的人，我相信你会成为一个得胜者。因为你说的不是道理，不是字句，你说的乃是真理的构成，也是天天的这样的申言会迫使你在生活中活在主面前，在凡事上去经历基督，对不对？若是你是这样一个人，那日子临近，
哦，对你来讲就是一个大的祝福啊。好，我想这样点一下就可以了啊。那第二呢，正确的教会聚会使信徒借着发展他们生机的能力和功用而成为活的。有的地方啊，那既然聚会，人人都要说话，人人都要申言，所以我们去苦肉计，对不对？那既然人人要申言，我们到了聚会就怕，这个大家不申言，那怎么办呢？我就命令张美元，你预备周一；陈庆红，你预备周二；肖荣耀，你预备周三；谢霆锋，你周四；郑建明周五，然后你周六。感谢大家。我们就到了聚会中了。就武军，我已经想了，他每次讲的叫一个单词，我是周一我是周二我是周三，这个散了会，然后就说，哎，你们聚会里面讲话的怎么个个姓周啊？我以前还遇过更可怕的一个招数，我在台北某会所的时候，那个招数更恐怖啊！你知道，你都不知道今天来聚会遇见什么，对吧？那个区负责很厉害，他已经拿那个小纸签。第一、第二，就是你等一下申言的顺序，不事先通知的。张美元进来，这张地方，他还不知道是什么，然后青红进来，这张你的，第二，青红进来，不是你知道什么？荣耀是这周活得不太容易，看他脸就算了，不管他。他豁免了，我真遇过这种。我问你，这样急迫在我们的聚会里面满了申言，是不是主所要的？不是，因为它不是活的。他是安排出来的，对不对？你懂这个意思吗？所以我们希望我们都是在生机的能力和功用上成为活的。如果有安排，是圣灵安排，对不对？圣灵在我们中间自由的流通，就带进我们一个一个起来进食啊。第三，这个感谢主，我们可能是活的，但是呢却是空洞。对，所以第三，他说我们来聚会前要对主有经历。借着对他的话有享受，并且在祷告中与他有交通，这些都不难理解了。然后第四就是说到我们也不该等候，不要等候灵感，要运用灵，还有呢用受过训练的心思。也就是说，当你有的时候，你不要以为说我有感谢主，我就写一个申言稿，然后我有有人说你有没有？我有有没有预备？我预备的可充分了，3张申言稿，我就开始一张张读给大家听。你既不用灵，也不用心思，你只是一个读稿机嘛，对不对？这种申言对人没有什么意义。那真的对不起，我这么讲，那真的不要讲太多了，反正这个意义不大，对不对？你需要用你的灵，而且用训练过的心思，对不对？到底我要怎么讲？刚刚明贤弟兄就吃亏了，来有点紧张。其实他在那里讲的非常好，先是怎样，然后或者怎样，来这里就有点乱。所以我们的心思需要训练，对不对？那当然，我顺便再提一点，弟兄姊妹，我们在聚会中不是要释放信息，只是要申言。所以你要怎么让你的申言不出轨、不受打伤？你的点越简单越好，不要讲这么复杂的点，也不要讲这么完全的点，提一个点就可以了，对不对？最多提，或者说有一节圣经，你其中有2、3个地方解述一下就好。你自己一定要非常清楚，我今天晚上到底要讲什么。如果你贪多，我只有这么一块地，我的度量只有这么大，但是我的地我又希望种番茄，又希望种西瓜，又希望种椰子，又希望种榴莲，我什么都要种，而且同时种同时收，你不是自己找死吗？这是不可能的事嘛，对不对？你到最后就完全失控了，对不对？你只有这么一点时间，3分钟，对吧？或者多一点，4、5分钟。对不对？还有我们这个人，大部分人不是全歼，我们不一定受过这么多的训练。我也只有这样一个的度量，我自己要清楚种什么。我要种西瓜，好，专种西瓜。而且要搞清楚是小玉西瓜还是红色的西瓜。现在西瓜花样有点多嘛，对不对？搞清楚你要种什么，对不对？不要建立，对不对？你今天说嘛，你到底你今天要说的是什么？对不对？你要清楚嘛。像刚刚呢，他们那个点就很好就是这个点要清楚、简单、清楚，好吧？那这样的话，你的心思就不会要背负这么大、这么沉重的一个重担，使你到了聚会的临场的时候会有失控啊。好，那第5我想不在这里第1点应该这样操作可以。那再来就是后面第4大点，操练你的灵第5大点，操练你的口和你的声音像刚刚建明哥那个声音就有点太小。像今天我们这么一个几乎将近100人的聚集，那个声音就要放大，速度要慢一点，
声音要放大啊！你要注意，那这里说的要让全会众，就是包括坐在最后面的人，都能听得见。我说话的目的不是为说话，说话的目的就是为着让人听见。人连听都听不见，那你这个说话不是就没意义了吗？对不对？所以要注意你的声量哈，当然这个操练你的速度啊。我想听弟兄们刚刚都说，我觉得速度是我们说话的最大的一个难题。几乎我们说话速度都太快。建明，你要不要再来试试看？我们剩点时间，你说几句话，在一个合适的速度。自我介绍。是新生一区郑建明弟兄。哎，现在就正常了。现在完全正常。为什么完全正常？因为现在不紧张，他在讲他自己姓名啊什么的。为什么刚刚这个速度快？因为紧张。为什么？因为刚刚讲的是主的话。我们不一定那么是一个习惯于说主。好，那现在换录音带啊，不要自我介绍，换今天你的声音，三五句就好。就是其实今天的声音就是要讲主跟我们所立的。你看马上变老了，光光的，然后就开始接到啊，其实现在声音是要讲出跟我们立的约。再一个字一个字，要这个讲要让人听见你每一个字。今天就是要讲主跟我们立的约。约就是要约定双方，但是主跟我们的约的越讲越快，越讲越快。好，你还是回复他，我是郑建。我是新生。讲啊，怎么连自己哪个区都忘了？这一区，是一个郑建明弟兄。不简单啊，不简单，好啊。我找一个，对，没有时间了，算了，好吧？那其实有的时候你可以自己在家操练。你听我说过，他以前为主说话，他常常在家自己操练，对不对？那我也在这里有的时候带弟兄姊妹操练过，就是有的时候你试试看，拿一节圣经来宣读它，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字，非常清楚的用灵来宣读它，那个会慢慢建立起你的一个正确说话的习惯。没有时间了，求主怜悯我们。那我们真的需要在说话的事上，能够求主重新来训练成全我们。这样成全，就叫教会能够得着何等的祝福，叫这个众圣徒也得着何等的享受。